世界似乎进入了糜烂的时代，这意味着国家之间竞争已经从如何发展自己、壮大自己的力量，转到如何遏制主要对手的发展，以便保持自身存量优势的时代。这是国家竞争的基本大势，特别是在中美高科技竞争中体现得最为直接和明显。很明显，如果一个国家既能发展自己，同时又可以抑制主要敌对国家的发展，那么这将是一个民族国家的最优选择。合作共赢的时代，由于全球化的不断示威以及世界经济的不断看空，那么合理的保护自己就成为次优的选择。美国已经向中国做出了榜样，在经历了经济发展的瓶颈以及刺激经济发展的若干重大要素，诸如投资、出口以及消费等并不均衡的发展障碍之后，美国选择了遏制中国发展的策略，并以高科技和金融战争这些中国薄弱的环节下手，以遏制中国追赶的速度和经济的成长。而随着中国经济的疲软表现，这些政策似乎正在显示其逐渐发散出来的效应。中国的对策虽然是采取刺激国民消费以便提振萎靡的经济表现，但这种策略注定很难成功，因为中国发展的引擎一直不是，也不太可能是消费的推动。为什么如此，将在另一篇文章中详细阐述。问题在于，在当今的大国竞争的情势之下，中国如何稳固自己的地位，做自己力所可及的工作，不再执着于共赢的观念，保护自己，以图再起。中国的背后是印度，虎视眈眈，印度注定是中国的未来对手，这是一个合理的预期结果。因为印度始终以中国为目标，不仅在经济上，而且在军事上都想超越中国，任何明眼人都可以看到这一点。而且印度享有的国际资源，加上莫迪雄心勃勃的计划，似乎超越中国成为可能的目标，而国际的喧嚣和动作显然加强了莫迪的信念。我们希望看到印度的崛起吗？从目前的中国对印政策看，似乎缺乏一个长远的应付印度潜在挑战的战略，要么嘲笑印度永远不可能取代中国的地位，要么愤怒印度对中国的不友好的政策。但对印度的崛起似乎仍然采取观望的态度，并不将印度看成未来的对手，这种国际资源堪称唾手可得，以至于认为中国可以轻易碾压印度的想法似曾相识。就如同当年美国看待中国一样，这可能成为我们的致命误区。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中国应该谨慎地选择遏制印度的政策，至少在印度工业化这样一个关乎印度前途命运的环节，不至于为其添砖加瓦。这取决于中国的合乎现实的政策，对于印度片面的示好并不会赢得印度的支持。以对抗美国的遏制政策，还不如从长远的战略出发，遏制印度工业化的进程。这一点凭借中国自身的力量是可以做得到的，至少可以延缓产业链从中国转出的速度，而不是专注于在印度市场上所获取的残羹剩饭。